音百科之巴巴 boy。巴巴 boy 这个梗需要分成2个部分来讲。首先，巴巴 boy 是国外迷因影片中超级常见的音效素材，许多 YouTuber 也喜欢在影片中使用该音效，常被用在一些严肃正经的场景作为搞笑转折的配音，有点类似 Bra 音效。这个音效的起源于美国的一档节目《霍华德史登秀》。在某次节目中，制片人 Gary Delabey 聊起了一部古早的卡通片《快枪手麦克罗》，因把其中的角色 Baba Louie 错误地读成了 Baba Booey 而闹出的笑话梗。这个词也一度成为了该节目粉丝的口头禅，并逐渐出圈。之后就经常有人会在其他不相关的场合喊这句话。而最近这个音效又跟一只猫绑定在一起，这只猫出自博主 Luna 不是智利花猫，名字就叫做 Luna。它平时最爱干的事情就是在主人腿上立正，并发出堪比帝王引擎的咕噜声。这个奇妙的角度被博主去背景再结合变形特效，配上巴巴 boy 的音效，又洗脑了无数人。于是这只猫又多了一个巴巴 boy 的名字。Baba Booey.